臂圓帶。包紮前，首先將受傷一邊嘅前臂、手及手腕以80至85度擺放，略高於肘部，橫放傷者胸前，並請傷者扶托。包紮時，急救員先將三角繃帶全幅打開，帶尖貼近受傷一邊嘅肘部，從下而上穿過傷者前臂內側，並放置於傷者胸前。帶尾繞過頸背，放喺受傷一邊嘅膊頭上。期間要注意三角繃帶需要蹬開並且拉平，然後向上抽起另一邊嘅帶尾，令三角繃帶完全遮住同埋緊貼前臂。將兩邊帶尾喺受傷一邊鎖骨上嘅凹陷處打平結，再將帶尾收好。如果傷者着住冇領嘅衫，最好喺頸部加個軟墊。最後拉平承托前臂嘅三角繃帶底部，將突出手爪嘅帶尖貼近上臂向後捲起，再將佢藏起嚟。完成後要露出雙肢尾指嘅指甲。